各位，当下中国面临严峻的国际环境，是不是还有一种暴风雨即将来临的前奏？美日正在开始准备武力介入台海事务，我们应该怎么办？大家好，我是罗富强，欢迎来到富强观察室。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美日两国将共同储备军火，出发点是为应对台海变故等紧急事件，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今天看到一则关于美日展开正式的合作计划和准备武力干预台海局势的新闻，意识到台海局势很有点暴风雨就要来到的感觉。我在构思这个题材的提纲的时候，突然就想起了小时候学过的课文，那是高尔基的散文诗《海燕》。展开这期话题之前，我们不妨一起先来重温一下前苏联伟大的作家高尔基的散文诗《海燕》。我觉得当下的中国面临的国际环境，就如诗里面描述的一样，我们需要的斗志，如诗里面的海燕一样。当下的中国就需要海燕那样的气概。散文诗的第一句，在苍茫的大海上，狂风卷击着乌云，中间的乌云越来越暗，越来越低，向海面施压下来。我感觉形象地描绘了我国当前面临的国际环境，尤其是台海局势。可以这样说，当下的台海局势不仅暗流涌动，更是波涛滚滚，狂风大作一般。继前不久美国总统拜登公开在电视上叫嚷美国有义务履行保卫台湾的言论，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叫嚷台海有事等同于日本有事，等同于日美同盟有事之后，美日两国最近又在台海问题的具体方案上更进一步。据日媒16日的一则新闻报道称，继日前美日2+2会谈后，两国正讨论在日本各地的防御设施储备军火，包括临近台湾的岛屿，以应对可能的突发事件。美日双方会后发布联合声明称，与会部长承诺增加美国和日本设施的联合共同使用，并将致力加强日本自卫队在日本西南诸岛在内的地区的军事力量。报道称，知情人士透露，所谓的共同使用设施包括储备军火和共用跑道。美日双方在这个问题上已取得进展，并将之纳入联合声明。美日的表现，一方面是在释放强烈的信号，用他们要联手干预台海，恐吓中国，阻挠中国定下决心；另一方面，也是在开始实施具体的计划，开始进行准备了。我们应该怎么办？真被他们吓倒吗？就像高尔基的散文诗里描述的海鸥、企鹅、海鸭那样感到恐惧吗？很显然，我们不能，也不会。我们应该拥有什么样的气概？我认为就是高尔基散文诗里的海燕一样的气概才行。我再借用散文诗后面的一段：暴风雨，暴风雨就要来了。这是勇敢的海燕，在怒吼的大海上，在闪电中间高傲的飞翔。这是胜利的预言家在叫喊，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各位，当下中国面临严峻的国际环境，是不是还有一种暴风雨即将来临的前奏？美日正在开始准备武力介入台海事务，我们应该怎么办？很显然，美日真的正在准备联手武力介入台海，因为全世界就属这两个国家最不愿意看到中国实现两岸统一，一切都是因为日本的军国主义野心和美国的霸权主义野心。日本军国主义野心不死，美国霸权主义野心和实力不摧毁，中国永无宁日。中国的路就要按照中国的意志走，无论我们怎样顾虑美国，甚至讨好美国，他们亡我之心依然不死。如果美日胆敢武力介入台海，那就挑水带洗菜，一块把他们收拾了。我们一定要有这个自信，在中国沿海周边2000公里甚至3000公里之内，美国绝无取胜可能。日本真敢插手，那就可以把它打到一夜回到甲午战争之前。
这样一来，世界将进入长期的和平安定年代。美国不垮，或者美国的野心与信心不垮，世界永无宁日。好，本期话题就到这里，下次再见。